一个时期以来，对于今年的中国的经济，整个西方世界，从政界到舆论界，可以说是一片唱衰之声。那么呢，今天在这一片唱衰声中，我也看到了一篇清醒的文字，很难得，分享给大家。法国《世界报》，法国《世界报》的北京通讯员叫勒梅特，他昨天在他自己的专栏里，对于当下此时的中国经济发出了不同的声音。他在专栏里写到说，虽然中国经济的状况不太好，但很多中国人的经济状况可是一点儿也不差。他表示说，中国是一个大陆，单一的解读中国必然是错误的。他在文章中写到说，中国2023年的增长率预期是 5%， 美国和德国公司，比如星巴克呀、宝马呀等等，他们的投资以及中国人的储蓄率都维持在高水平上。习近平领导下的中国表现出的不都是危机的迹象？在中国，重大的房地产开发商违约，地方政府债台高筑，城镇青年的失业率已经超过了21%。显然中国经济曾经要比这好得多。然而，因此就推断说中国不行了，说中国处于崩溃的边缘，这样的推断似乎是有些过分了。他奉劝大家不要太快的就把中国给埋葬掉。勒维特表示说，日常生活中在很大程度上危机甚至你都看不见。他说，在中国的首都北京以及其他的一些大城市，消费者似乎并没有不再去餐馆呢，或者不再去购物中心呢，没有，不是这个样子。说现在你想买到中秋节的火车票，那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尽管中国的民族主义的情绪高涨，而且华为在3个星期前就推出了它的新款的手机，但9月22号的星期五，中国人还是蜂拥进入了苹果专卖店购买新款的 iPhone 15。虽然iPhone 15的手机很贵它的 Pro Max 型的这个售价高达9999，就是1万块钱人民币吧。他说相当于快递员2个月的工资。但是9月15日网上订购开放后，仅仅10分钟的时间就售出了不少于25000台新款的 iPhone 15。总之虽然中国的经济状况不太好，但是很多中国人的经济状况可是一点儿都不差。包括美国经济学家在内的大多数经济学家继续预测中国经济今年的增长率至少是能达到 5% 的，而且随着人口总数趋于减少，人均 GDP 将进一步提高。另外，中国家庭的储蓄率已经是世界上最高的国家之一了。由于新冠清零政策，2022年中国家庭的储蓄额又增加了大约25000亿美元，25000亿美元，和法国的 GDP 不相上下这足够买几部 iPhone 手机，甚至买几台特斯拉了。很调侃，写得蛮幽默。那么至于说
唱衰中国经济的还有个说法，说大规模的外资在撤离中国这个事儿啊，这个勒梅特是怎么看的呢？他指出说，外国企业是不糊涂的。虽然中国经济在3年新冠清零政策后的反弹力度低于预期，虽然中国和西方之间的紧张关系让外国企业担心，虽然习近平强调国家安全对外国企业来说无疑是一把悬在头上的剑。虽然外国企业也不如以前那么乐观，然而不论是美国企业还是欧洲企业都没有大规模的从中国撤资。相反的是，上海的美国商会9月19号发布的一项调查显示，31%的受访美国企业计划在今年增加投资。这一比例超过了2022年。有超过一半的受访企业还相信它的营业额在2023年将会是增加的。星巴克刚刚宣布将投资15亿人民币在上海附近建设新的园区，以便为越来越多的门店供货。星巴克的首席执行官他表示说，我们将加强我们对中国的长期的坚定承诺。这是美资企业星巴克德国汽车制造商也是如此。虽然欧洲领导人担心中国电动车因为受到补贴而大规模进入欧洲大陆这冯德莱恩不是昨天吗？是前天在欧盟那儿不是弄了27国吗？形成了一个东西吗？是不是要对抗中国的这个电动车吗？太便宜了，是不是但是宝马在5月份宣布将投资100亿人民币在辽宁的沈阳建设新的电池工厂，以装备其将于2025年上市，将于2026年起在中国生产的新的系列车型。2022年，宝马斥资37亿欧元，将自己在与华晨合资的企业内的股份增加到50%到75%。那么作者就问了，宝马是近视吗？或许是吧，但不管怎样，宝马集团是准备好要再雇佣2000名中国人的。此外，在经历了糟糕的7月份之后，零售额和工业产值8月份的增幅都超过了预期。最后这位清醒的理性的法国人他强调说，中国是一个大陆，你单一的去解读中国，或者说片面的解读中国，必然是错误的。分享给大家。